作家于坚曾经感叹，雕栏玉砌的中国只有在这里。即使建水被评价得如此之高，出名已久，甚至上舌尖都不止一次，但却始终不温不火。而对于这种不匹配，建水人似乎是毫不在意。建水古城始建于南诏国时期，元设建水州，明代在平定边陲后，移中途大姓以实云南，在这里建立了临安城。后来甚至有这样一句话：金临安，银大理。建水作为旅游地也早已出名，但却始终不温不火。哪怕我们在节假日来到这里，仍然没有过多的游客。它的难能可贵不仅在于古建保存完整，更在于建水人对于游客保持的一种淡然的气息。这是我们希望私藏的目的地，也希望这里永远如此淡定。建水古建的保留规模远超游客的想象，而探索古城最好的方式就是用双脚丈量。今天我们就给大家介绍一条既有美食又有古建还有人文的古城 City Walk 路线。我们还是先给大家介绍一下我们今天的线路的主要的概要。首先早上我们从小街井出发，然后来到大板井，这是建水最出名的水井之一。在大板井对面的板井豆腐一定要尝一尝，特别好吃，但不要吃得过饱，因为我们在未到临安这里还要吃米线，它的米线是上过《舌尖上的中国》的。再向前就是指临禅寺，在指临禅寺有元代的大殿。再向前就是建水文庙，建水文庙是全国规模最大的文庙之一。从文庙出来，这里是朱家花园。如果在建水你只看一座古建，那么一定是朱家花园，它号称滇南大观园。这里是2家餐饮店，木瓜老店的冷饮很不错，苕粉老店是上过舌尖的。在他们的对面有个12眼井。再向前就是比天安门建造还要早的朝阳楼，气势恢宏。在朝阳楼外是东井，始建于元代，是建水最古老的水井之一。接着我们倒回来就来到了玉皇阁，这条道路实际上是隐没在古城内的古村落里边的。然后这里边是有一个4眼井，4眼井旁边还有一个水晶宫。最后晚上我们来到萧坡烧烤，这是我们吃过的最好吃的烧烤之一，一定要来尝一尝。这是一天的古城 City Walk 线路，但实际上如果看得仔细，这个线路一天是走不完的。而且建水古城内除了这些古建，还有零零散散分布在各个地方的大小古建。我们建议建水古城其实最好是要留2天的时间的。建水的美食众多，都离不开建水的水好。城中水井遍布，水光潋滟。有这样一副对联：龙井、红井、诸葛井，利泉、渊泉、波波泉，说的就是最著名的几口水井。而我们在古城的步行线路也从寻觅水井开始。我们步行线路的起点就是建水的渊泉，即小结井。它的水很甜，但水温却是寒凉入骨的。4米的水深从来不变，据说是暴雨倾盆也不会溢出井沿。井边供奉的是幽冥王，这和其余的水井供奉井龙王的习惯截然不同。据说畅饮此水者高寿。特别提醒大家的是，从小结井到西门的这条道路完全隐没在古宅古村中，两边的豆腐作坊也是络绎不绝。这也许是比古城更值得闲逛的巷子。我觉得这个豆腐香应该是那家豆腐香味，反正到处都是做豆腐的。小结井的不远处就是大板井，即波波泉，这是建水古井之冠，也是建水古井文化和豆腐文化的核心。水质甘甜，有先圈大板井后建临安城之说。井边也同样供奉的有井龙王，井中也有小鱼，这种小鱼叫守井鱼，来监控水质。每天晨昏来打水者甚众。从我们到这里到我们离开，中间打水的人是络绎不绝，从来没有停过的。甚至在以往，贩卖西井水就是一个当地专门的行当，而且现在仍然也有卖的，一大桶3元。很多当地人认为井水要比自来水更适合饮用，煮饭、煲汤、泡茶，一切进到肚子里的水都得用西井水才行。其实离大板井很远就能闻到空气中弥漫的豆腐香气，豆腐香味时不时就会飘来点豆腐香味。
现在也能闻到。大碗井对面就有间豆腐坊，上过舌尖。1层是作坊，作坊内的女工手不停歇，一块块豆腐迅速在手上闪现。2层是餐饮，有5元的自助豆腐脑，豆浆随便吃，包浆豆腐很好吃。这包浆豆腐就是里边真的有点像芯儿，真的有点像冰激凌那种感觉。这个包浆豆腐好吃，像冰激凌一样软糯，豆香味很浓。不过要适当的留些肚子，后面我们还要接着吃下去的。离开大碗井，过西门即清远门，城门边上就是上过舌尖的味道临安，这是本地人吃米线也必去的地方。在这里吃米线，首先买一个汤底，这其中草芽汤底一定要尝尝。拿到汤头后，米线是自己烫自己加的，有细米线、宽米线，也是好几种。其他的配料如血旺、豆花、酸萝卜，更是随便加，而且米线不够也是随便加。老板的生意是极好的，是顾不上解释的。我觉得这汤肉很鲜，好吃。沿古城石板路前行不久，就是指林禅寺，始建于元代，是滇南最早的禅宗寺院。它的建立也是早于临安城的，所以也有先有指林寺，后有临安城的说法。现存的大殿保留了元代建筑的特征，斗拱硕大，柱身粗壮，内部还有明代的白描壁画。其实很难想象，在云南竟然还保留有元代的木构建筑。不过可惜的是，我们去的时候正在修整，只能趴在门缝中瞅一瞅。前方不远处就是建水文庙群，也是很难让人想象会出现在边陲的这么规模庞大的建筑群。始建于年代，它的规模据说仅次于曲阜的孔庙和北京的孔庙，排名第3。有1殿、2屋、2堂、2阁、5祠、8坊，是一组规模宏大的建筑群。而且它的泮池直接就叫做雪海，面积高达45亩。先师殿是文庙的中心建筑，始建于明代。它有22扇格子门，上面雕刻有各种飞禽走兽吉祥图案，如双狮分水、喜鹊闹海。中间的明间的6扇各雕了云龙1条，组成了6龙捧圣图。这些格子门雕工精湛，而且都是明代的原物，是顶级的作品，一定不要错过。据记载，建水历史上每年秀才举人层出不穷，有一年竟占到了云南考中人数的1半之多。再看看眼前的文庙，你大概理解建水为什么还有滇南邹鲁之称了。朱家花园，这里是我们认为古城内最不应该错过的景点。朱家花园也号称滇南大观园，参观以后的确叹为观止。朱家在清末发迹，用了30余年打造了这座豪宅，214间屋舍围着42个天井，是典型的6耳3间厅、4合5天井的建水民居组合成的建筑群。宗祠、戏台、园林、水景应有尽有，装饰华丽繁复，到处都是飞檐雕绘、木雕、石雕、对联、彩画，整个建筑群没有一处是空白的。你看人家这雕花门，雨过秦书润，风来汉墨香。韩玉楼啊，其实就是绣楼，但是这个绣楼没有那个美人靠，看的人是目瞪口呆，眼花缭乱。我们甚至觉得这真的比影视城里边的大观园更像真正的大观园。不过略有瑕疵的是，它的后花园的修复是比较失败的，应该是当初被彻底破坏了，但最近的复建的水平又很低，这新旧对比，这造园水平就差得太大了。但瑕不掩瑜，来建水，如果你只看一处古建，那一定是这里。在主街旁你会看到一个古井群，这里就是12眼井。但其实说是12眼井，它的下面其实同为一潭井水，只是多设了井圈，方便多人同时打水。分辨井底是否相通的方法很简单，你低头看看水面映出了几个井口倒影便知。走了好久了，我们可以在路边喝杯冷饮，路旁就是木瓜老店，性价比满分的饮品店。我们是路过一次就要买1-2杯。
前方就是朝阳楼，也是古城唯一保存下来的古城门，是罕见的3重檐歇山顶。它的建成甚至比天安门还早28年，历经风雨600多年。确实有点像天安门啊，你不觉得吗？正面悬挂着雄镇东南的巨匾，背面悬挂着狂草飞霞流云的方匾。建水周志上曾记载：东城楼高100尺，旭日东升，辉光远映，遥望城楼如黄鹤，如岳阳南中大观。但同时也会出乎所有人的想象，朝阳门的门洞里，当下是大爷大妈们打牌休闲的场所，而且每到晚上，城门的前广场则被各个广场舞大妈团队承包。而且每晚这里还有灯光秀，水平很高，也是一定要看的。变惠利城了。临安又变临安城。出朝阳门不远，就是我们此行一直找而没有找到的东景礼泉。这儿就是东景，是元代的景，也是它这最早的景。这个都是这个绳子拉出来的就是。你看它这儿其实都是各种重修的碑。重修东景碑记，龙王会功德碑记。我们从城外再绕回城内，前方就是玉皇阁，始建于明万历年间，后清代重建。它是佛道两教相互融合、塔院相处的一处建筑。现在的玉皇阁是清代的建筑，后面的崇文塔始建于清道光11年，保存完好而且别致。当下我们已经偏离了大路，穿行于真正的古宅小巷中，前面就是四眼井，它还有个名字叫新井，也叫延陵井。井旁有座小小的建筑，门楣上书写着水晶宫，里面供奉着此井的龙君新井龙君。在四眼井附近的环翠楼即南门附近，我们掉头去吃晚餐。一堆饭店都已经关门了，晚上8点47都关门了。临安饭店不到9点都关门了，哇，这简直和苏州、杭州一样。正好去吃烧烤，烧烤一般到12点。然后我们再犹豫是姚家烧烤还是萧博。我们吃的是萧家烧烤，这是当地最有名的烧烤之一，烤豆腐、烤鸡脚、烤草芽都一定要尝尝。这是我们吃过的最好吃的烧烤之一。这个烤的时间挺长的，反正也没烤完，不过闻着挺香的。我确实觉得这个草芽是好吃的，就是烤得很香，仍然汁水丰盈，还很脆。对了，还有建水的烤豆腐是要单独说的，无论是饭店还是路边，到处都能见到仪式满满的烤豆腐。3、5人围坐着烤豆腐的方桌，中间的铁条上铺满了豆腐和其他的食材。时间有限，其实就今天的这条 City Walk 线路而言，最好也要有2天的时间，才能慢慢充分体味古城之美。来趟建水吧，这里不是千篇一律的模式化古镇，而是你一定想私藏的目的地。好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我们下个目的地见。